我会赶快哦。你药要喷了，对不对？你今天下午就没有什么咳了，因为在打电动。然后呢，你今天这个药吃完，如果明天没有什么咳，然后就多喝水跟吃维他命 C 应该就好了。看你晚上还会不会咳。那你赶快喝一喝，我们去睡觉。好可怕！赶快来信心喊话好了，来。我还没有好。那你在这边啊、爸爸陪你信心喊话。